乒乓球队宠福原爱宣布退役了。你还记得他第一次打球的样子吗？昨晚被中国球迷称为瓷娃娃的日本乒乓球运动员福原爱在其个人微博宣布退役。福原爱于1988年11月1日出生于日本宫城县仙台市，2000年成为历史上年龄最小的日本国家队成员，2004年参加雅典奥运会，是日本历史上参加奥运会年龄最小的选手。2007年10月参加 ITTF 奥地利公开赛，与平野早矢香获得双打冠军。2011年福原爱加入广东女乒，参加2011赛季中国乒乓球超级联赛。2012年参加伦敦奥运会，并获得女子乒乓球团体亚军。2016年参加第53届世乒赛团体赛，获得女子乒乓球团体亚军。2016年8月11日获得里约奥运会乒乓球女单第四名。日本人也许很难想象，作为曾经日本乒坛一姐的福原爱，在中国国内却是因为软萌与弱小才拥有的超高人气。在中国国内的搜索引擎中输入福原爱三个字，率先跳出来的结果既不是她在球桌上专心致志比赛的场景，也不是她作为大姐大带领日本国家队的英姿，而是各种各样的段子。福原爱小时候和郭跃练球被打哭，福原爱被大魔王张怡宁虐哭，福原爱退役后将不会离开乒乓球，他将从事乒乓球的推广工作，我想做一些帮助乒乓球界变好的事情，向更多人推广乒乓球，让更多人知道乒乓球的美好。编辑邵大卫。